什么？李宝娜讲伊是我的女朋友？虽然伊无直接讲你的名，啊，毋过伊形容迄个人就是你，无毋对。你更加无毋对啊！李宝娜、王妍希、Tony， 因三人交结做伙，要陷害我。而且李宝娜伫你面头前使人，想要破坏咱的感情。毋过这一切跟 Tony 有啥物关系啊？因为 Tony 偷摕公司的商业机密，后来就离职啦。李宝娜甲王妍希为着要维护伊，所以走进房间安抚 Tony。啊，毋过李宝娜进前甲房卡在伫我的房间，伊若是真正要安抚 Tony， 哪会遮尔无说理？一定是伊偷偷入你房间，想要找甲我有关系的资料，我所以留落去的。我嘛是后来才知影 Tony 住伫遐，我去坐谈判，想无到伊不但无要认错，搁甲我讲，假使我无要付钱，伊就要甲公司机密卖出去。我当然唔肯啊。后来伊就出手攻击我，我是为了自保，我不得已我才出手啊。嘉秀，我甲你讲的话，你敢要相信我？我唔知影，这阵发生伤侪代志啊，我已经唔知影是毋是应该继续相信你。嘉秀，我讲的拢是实话。你看我头壳拢受伤啊，若唔是我骹手紧，即马倒伫房间就是我，我无可能徛伫遮向你解说啊。嘉秀，即马李宝娜甲王妍希拢徛伫慧玲迄边，因为着要替慧玲出去，甚至爱我身败名裂，一无所有，所以你一定要徛伫我这边。照我讲的话去做，安尼咱才有机会，咱渡过这个难关，咱才有法度面对属于咱家己的未来。赵天宇，你是送家秀来陪伊哦？我无说你甲家秀的手握着伤，我送伊来病是应该。有家秀只是夹伤伊的手。你着紧张到安尼，若安尼真正可能受伤，你拢无要无紧的。这是公共场所，我无想甲你玩。等下，我要问你，你毋是讲你去医院啊？你哪会伫遮？我公司临时有重要代志要处理，我当然要留落来。所以，甲吴教授头来暗去，就是你最重要的代志哦。李宝娜小姐。吴家秀住伫迄间饭店，Tony 嘛住伫遐。我去找 Tony， 拄好拄着吴家秀，这真合理。假使你硬要讲我搞外遇，你想我提出证据哦？啊，若无，我绝对告你诽谤。是啦，你呢只是巧遇，不是外遇；你嘛只是接招，没有出招。啊，唔着做委屈的，就是有人参像你安尼，这你袂见识啦。公开带小三去开房间，再要将恁某偷出的财产。讲我来，看我话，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就是咧讲你，你是讲啥话？阿妹，Tony 即马阁分别不济，伊若是有三长两短，除了通奸、侵占、背信罪以外，阁爱加一条杀人罪。到时阵，我一定请律师，甲你告假，爱一世人食面一饭。王妍希，你是咧后白讲什么啊？Tony 明明是互你拍昏倒的呢，我是为了要阻止你伤害伊，我慢一步。假使要告杀人罪，嘛应该是告你才对。赵天宇，你真正想超过呢？你哪会当安尼扭曲事实，无中生有到这种地步？你真正气笑啊！起笑的人是你，王妍希，你唔通袂气的哦，你是法院认证的小查某。假使真正要判伊，你想我法官敢会听你的话啊？赵天宇，你真正叫我是讲，你会当只手遮天是唔？我无遮尔厉害，当只手遮天。我一个人嘛无遮尔大的本事。也毋过好佳在我有家秀，家秀伫边啊，伊嘛是要阻止你伤害 Tony， 家己去受伤。家秀就是我上好的人情。你讲袂出，
吴教授无可能是会不分到这种地步。你是毋是要相信要紧？只要法官相信就好啊。好啊，那我即马去找吴教授对质，看伊是毋是甲当我的面讲白贼。吴教授，行，跟我去警察局，行，行。你是咧创啥啦？家属已经受重伤咧，你害痛你阁无够，你阁要害家属？家属只是夹伤伊的手，会当偌严重。搁再讲，要讲叫破病，我才是专家啦。吴教授一看就知影，伊根本是假的。你是甲阮当作目睭青的是毋？吴教授，赵天佑讲，你有亲目睭看到我甲托尼拍昏去，敢真正是安尼？不是约束讲好的未来，无一声。赵天佑讲，你有亲目睭看到我甲托尼拍昏去，敢真正是安尼？你即马看我的目睭，我爱你亲嘴甲我讲。吴家秀，你甲赵天佑甲我伊就准拄煞，啊，不过即马是人命关天，托尼阁昏迷不醒呢。你为着要维护一个渣男，要暗甘家己的良心是毋？我知影，你的本性是善良的，你只是一时咸对咯。你即马阁会当回头，好啊！你愈讲愈超过啊！你要起笑去别个所在，莫直接交到家属休。你真是气笑，真正想袂到，你心会出来到这种地步。你为着外口的某，你反背你家己某的信任，甚至唔拿掏空公司，你使慧玲去做人头。我甲你讲啊，托尼已经甲证据拢给慧玲，当慧玲请律师来处理，你就当你出到法庭。你再讲啊！你讲，紧来！我甲你讲，紧啦！你要不要我啊？你当我会制裁？天宇，拄则王医师讲的敢是真实的？你真正掏空晴天集团？当然不是真的啊！这间公司有我的心血，我掏空公司对我来讲有什么好处？这完全都是因为托尼给我时间，所以以家怨报复，就要造谣重伤。不过拄则王医师讲，你替慧玲做人头，无亲像在讲白贼啊！拄啊，王延熙家己嘛讲啊，伊是假破病的专家，讲白才是伊上高的。才就用小查某讲的话，你根本无需要相信。嘉秀，咱这真无简单，行到这，咱绝对袂当放弃。你无需要管任何人讲的话，你只要专心专意，相信我，我一定实现我对你的承诺。真紧，咱就让光明正大做伙，你知影无？哦，李宝娜，你又要来创啥啦？你难道这样糊涂？你要甲这种冤家不要紧，我为想要甲你底牌互人看呐？赵天有就要自保，伊不敌手段，你拄则嘛摕着，伊要诬赖我，啊！我真正气甲李子宪拢断去啊！我讲你袂记得啊？咱即摆想要的代志，就是保护罗慧玲。咱即摆手头有伫一个证据，咱证明讲赵天宇掏空，敢毋是？啊，毋过对我遮尔冲动呢？你顶是互伊知影讲慧玲知影伊掏空啊，敢毋是？替你做这是互机会去封闭尔。我对这伤甲冲动啊！我安尼做电脑害着慧玲啊！即摆天佑阁知影慧玲发现你掏空公司，天佑一定会马上想办法把证据毁掉。无毋对，你若有着买方去杀人安尼，即摆掏空的钱遮尔济，万一讲你走天宇果子跳墙对慧玲出手，我问你，这恁两人敢担会起？我对这伤过激动啊！我一定要赶紧想办法，甲慧玲斗相共。
这件代志哦，佫需要时间好好研究才会用的啦。惠弟，我相信人咧做天咧看，邪不胜正，一定有办法会当解决的。